早安，我是约瑟。嗨，我是 Sarah。今天26天，耶！传主福音的使命，马太福音9:35，耶稣走遍各城各乡，在各会堂里教训人，宣讲天国的福音，又医治各样的病症。耶稣传扬天国福音的榜样，以亲力亲为，走遍各地完成天父的旨意，是我们的楷模。今天作为门徒，我们需明了自己的呼召和使命，愿意为传福音付出努力，甚至不惜跋涉。传福音是每位信徒的责任和特权。耶稣基督的福音赋予教会价值和意义，传扬、分享、实践福音成为使命。教会的使命中，传主福音是不可或缺的任务，具优先性、必要性和紧迫性。透过教导和传天国福音，我们为需要的社群提供帮助，甚至医治疾病。福音是神的大能，能救相信的人。Amen。 Sarah， 今天当我们看到主的福音的时候，你自己本身的那个的经历，这个的福音如何影响到你呢？我觉得先讲影响到我之前，比较大的是影响到我的家庭。哇，它怎样影响到你的家呢？因为在我小时候，虽然我5岁这样子就开始信主了，但是信主了，我们的家庭没有马上改变，然后还是会经常听到很多吵架的声音，然后很大声，就会觉得很烦。然后我记得每一次哥哥跟爸爸会吵架的时候，有起冲突的时候，我的妈妈她都会第一件事情就是带我跟我弟弟一去房间，来祷告，为着我的哥哥跟我的爸爸祷告。那个时候小时候会觉得你们3个人，对，我们3个人就在房间里面，那时候就会觉得很奇怪，就为什么每一次吵架的时候是回到房间祷告，然后就觉得真的有帮助吗？因为通常吵架的时候是哎，不要吵了，不要吵了，就是会去控制那个整个场面，想要赶快去阻止那一场的纷争争执这样。可是我妈妈就会带我们去祷告。小时候的我会觉得可能是妈妈不想要我们还小看到这些场面，可是过后我长大了，我才慢慢发现到原来妈妈是透过祷告，因为她已经无能为力了，她知道她在讲劝，她在讲都没有用，所以她就只好来到神的面前。我记得我妈是跪着，然后来到神的面前，就把她所有的可能伤心的事情什么就跟神讲。大了我才知道原来这个是祷告是有用的，祷告的力量怎样翻转我们的家庭，怎样去虽然在表面上也是看不到，但是在属灵里面开始看到爸爸哥哥家里的整个关系就会越来越好。我觉得所以这个福音将影响到我跟我家人，我觉得就是这一个关系啊，最大的改变是一个关系的改变。其实当你这样子讲的时候呢，就让我想到呢，原来许多时候呢，真的就是人的尽头呢，就是上帝的开始。就好像当我们面，就像你所说的，当我们面对到家里面的那种的氛围，那种气氛的时候呢，真的能够让我们看到说，哦，原来看起来很向往有一个和谐的家，有一个和谐的一个的关系，是蛮多人都很向往。但这个向往呢，原来是能够超越自己的能力能够达得到的。因为呢我们的能力呢是很有限的，但很奇妙的，就像你所说的，就是当我们在那个发现到自己的有限的时候呢，有些时候呢就是在这种机会里面让我们能够看到说，哇，原来我们需要耶稣基督，然后呢耶稣基督呢他能够来在这个有限的里面来做出那种拯救的那个工作，真的是非常的奇妙。对，真的。这样对于你个人呢？我觉得对于我个人的话，就是因为小时候怎样去经历神，然后我记得很清楚的时候是在我15岁的时候，是我爸爸金盆洗手的那个时候，然后他就跟我们说他要开始跟妈妈一起做清洁的
生意。那个时候因为才刚开始嘛，然后爸爸妈妈这是 很大的一个转变，对，很大的转变。然后我的爸爸是从来没有跟人家打过工的，所以对他们两个人来讲都很辛苦，然后也不是我爸爸擅长的东西。但是没有办法，因为手停口停嘛，所以他就要为了我们努力。然后那时候我记得我还读宽中，所以每一个月还是要给钱啊，学费啊，巴士的钱，对我的爸爸跟我妈妈来讲都是一个很压力跟我觉得会担心的一个东西。可是在我的爸爸妈妈他们给我们看见的不是哇现在有这个钱财的烦恼啊，要供孩子读书啊，他没有把那个负面的影响带给我们，反而是他让我们看见，哎，其实这一些问题在神里面都不是问题，然后他都会鼓励我们讲说，上帝一定是我们需要他，他会供应我们所有一切所需的，所以他每一次这样子鼓励到我们的时候，从小小我们就，被我的爸爸妈妈就是所谓的好像灌输了。很多就是不管你在什么事情上面你都要依靠神，你都要来相信神，你都要跟神讲。到我现在长大了过后，我觉得我在信仰上这一个的坚持跟这一个的基础很大的是因为我的父母，我的家庭他们给我的。所以他怎样影响到我。对，而且当你这么说的时候，我就看到一个很美丽的一幅图画。有些时候呢看起来好像是我们人去找神，但是呢就像今天的这个福音马太福音第九章三十五节，它里面就提到耶稣走遍各城各乡。所以当你这样子分享你的这个经历的时候，就让我看到的 是耶稣基督他走进了你们的家，然后走进了你们家里面的每一个成员的那个的生命当中，在你们的家里面，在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他怎样把他的那个福音的大能带进每一个人的生命里面，来产生这种的果效，来去医治在这个关系当中，在这个生命当中需要医治的那个的部分。然后呢当听到你这么说就觉得很非常的安慰嘞，就是许多时候呢那些好的东西呢我们都是要去努力来去争取的，但是呢耶稣基督的福音是走进来，然后把这个的福音白白的来给我们。对呀，因此弟兄姐妹，我们是否知道福音是神给人类的好消息，是神的大能要拯救一切相信的人。让我们来祷告。求主帮助我们明白福音乃是神的大能，我们要看重承接和实践传福音的使命，随走随传，传扬主耶稣基督为世人的拯救者及全人的医治者，因为有天国的福音能让信的人得着永生的盼望。 Amen。 求主帮助教会的弟兄事工能照顾好弟兄的需要并装备他们，使他们能够更好地完成神所赋予的角色，即作为个人受造物的看护者和家庭的领导者。也求主在马来西亚人心中构建强烈的国家认同感，不论个人传统、文化、语言和宗教，大家都是一家人。Amen。 接下来的时间，弟兄姐妹能够来回应主耶稣基督。